咱的阿伟安排，这个对咱的眼光就很要求。咱能够不用考虑到的是咱最轻松、最高等的享受。啊，不然一连串安尼听歌、看舞蹈，心情拢足好。啊，不过咱平安夜安排无少重做赞助公仔，咱拼命的相信，买这次来感谢，保送咱这个赞助人的风名，以及咱的形象也都来给咱感恩领受。 这咱的小心就是要虔诚敬礼，咱天公圣主神主呢，咱在9月16日来将这咱神将爷公圣诞千秋，咱的五福千岁，得为进行万寿无疆，谢谢收，平安团万里，庇佑咱罗下众神神大德哈，俺们家庭美满幸福，出入平安，身体健康，美满幸福。这么各山带动，以咱罗下虔诚敬礼地主，咱的五岳位大德。 以及咧，咱的阿五有宽大德，咱的苏英新大德，以及咱的叶信嘅大德，咱的柯仁铁大德，谢坤志大德，郑英元大德，以及咱的陆亚义大德，咱的叶伟新大德，叶家明大德，张大同大德，啊，感谢咱的叶英伟大德，咱的张坤富大德。 叶基宏大爹，叶仁忠伟，咱的叶雕忠大爹，啊，咱的叶信宏大爹，吴家派大爹，叶基英大爹，柯坤仔大爹，以及咱的郭进昌大爹，吴家庆大爹，叶基乐大爹，一同上进来给咱赞助票价。祝咱这个赞助人顺风顺利，如来是如何呀？那么祝贺咱地主信徒，恳请敬意来参拜，爱当心想事成，爱什么有什么，做什么赚什么。 听闻咱的水，讲啊听歌，哎，让咱的个朋友呢听到会爽快，所以讲咧高亢的嗓音，水的歌声，让咱个朋友大家听咧到底夹多久，我咧个会得知。来，咱今晚来欣赏咱的一首好听、小俊腾的歌曲，真个在外顶上，咱讲真嘞数一数二，别人这个歌曲绝对唔敢给出来唱，俺们讲来，我米奇水嘞，这气氛就有来啊，来，中国欣赏米奇来给咱安排献唱咱一首《王者荣耀》，来，现场的朋友。 给他开起来！摇晃的红酒杯，坚持着难追是谁？来不是山人们。我嘞，现在记得了不？我一杯酒，现在记得了不？哎，美酒，美酒，喝不完。 小丑的人影，在真正的漫长夜，不知名的香水，是你的闺蜜，红衣的高跟鞋，让手掌心像破碎，弯到一半的路，捍卫你的秘密花园。夜太美，尽管再危险，总有人陪着夜狂熬着夜。爱太美，尽管再危险，愿平生一切，手持千年的罪。 是谁？再靠近一点点，是否一样？
哇，你叫老师哦，无气氛啦。老师啊，人在爽的时候，你就是爱爱，搁想说叫伊的名。伟哥，你叫老师伊都怎气氛倒去啊？你是咧？外公是你太为难自己了，哈？你太为难自己。不是，而且这个囡仔足奇怪哦，咱大多数吼，歌人咧唱吼。唱一气唱二气哦，拢会当春秋。啊，伊足好唱的，啊，毋过毋知安怎，除了男气就是女气，出来拢袂使啊。